比赛分数，这只是喷烟而已。哦，老师，那你告诉我，你教我导我们什么叫优点？我知道了，我们那一组一定分数高。老师是逆向操作的方式，是不是？对啊，而且他们刚刚啊，他们刚刚在演唱的过程中是有互动、有剧情的。对，哎，他们现在在看《戏说台湾》。老师。怎么这样讲嘞？不像，我们是很可爱的。无聊的也爱我的心，就沉醉在爱的世界。刚刚那一段表演就是赏心悦目，男的帅，女的漂亮，对不对？而且你看，看到一个这么俊俏的外国脸庞，会把台语歌唱得那么道地，而且身为台湾人的这些朋友们，搞不好有 KTV 大字报。都还要盯着电视看呢，真的，他完全都背起来啦。光是这个精神跟态度，你有人舍得给人家按灯吗？对不对？我跟你讲，我跟你讲，今天他算佛心来的。好，我也唱过歌被他评审，真的，而且是在上一张专辑《真心泪》，我去他当评审的歌唱比赛，两个女生跟我对唱，他说他的评语就说，我感觉就像那个猪八戒跟那个蜘蛛精在唱歌。好毒啊！所以连我都要对，但所以我说他今天这样很正常，已经算很好了啦。所以杜立不要打他，杜立真的，老师我休息哦，我都没有讲你是猪八戒。老梁还这样，你知道我们的欧丽蓉老师多厉害？真的吗？他也可以模仿叶启田老师。哦，是哦。嗯，可是我只是不懂为什么，就是马丁你有那些时间看电视，为什么不照顾小孩呢？有啊，他练音乐，不是练歌的时候，对不对？就会对小孩子唱啊。等一下，对他刚练歌的时候，等一下，那小孩感觉没有很开心啊。不会，那小孩唱很好。老师，我觉得今天这个收视率二分之一强，收视率很高的节目哦，很多的外国朋友刚好看到这集，他再也不觉得台湾是个有人情味的地方。看到许常德老师的奖品，还要你一直吐人家的场，难得台湾是有人情味的地方，我一定要扳回一城。我跟你讲，你把我的话跟许常德老师的话剪掉的话，这就变大爱台了。好佛心哦，对不对？来，欧老师刚刚站起来的意思是什么？哎，我知道，好像因为他那个裤子很紧，这个都可以讲。怎么样叫模仿？那个马丁在唱我的歌之前，好像你的偶像就是那个叶启田。啊，你喜欢叶启田大哥哪一首歌？天下一定是我们的，天下一定。老师，你干没要？成功就爱付出相当的代价，这是千古不变的话。呀，你的老好命较好老家伙，无论大大细细，就会尊重长辈，这是一个爱的社会。OK， 这样就好了，老师这样就好了。是哟，小梁哥，老师，我跟你说。但是很棒，叶启田他唱叶启田，用叶启田的声音唱叶启田的歌不稀奇嘛？对，今天就当作是我们二分之一强播出几周年，还不到一周年啊！我知道了，端午节特别节目，不用当作二分之一强一周年的生日快乐，老师给我生日快乐，给我个 key 哦，祝你生日快乐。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二分之一强全国收视率第一，祝你生日快乐。不好意思，翁大哥，我们是生日快乐，不是告别式。我刚去看 Gate 吗？是老师的问题，老师你也问题啦，快板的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
生日快乐，祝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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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生日快乐，嘿嘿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OK， 掌声鼓励，谢谢。我们歌数后面再告诉大家。现在要进行比较年轻的一组咯，是夏雨桐跟贾斯汀。我们先来看贾斯汀的 VCR。学习过多种乐器的贾斯汀，古灵精怪的他会有什么令人猜不透的练习模式呢？这边云传大学我什么人都认识，我只是他不认识我。贾斯汀为了到秘密训练地点，几乎走遍了整个名传校园。在这么大的校园里，他究竟藏了什么秘密武器呢？这种练唱方式还真让人猜不透啊！看你如此专注，搞不好真有那么一回事哦。放松一下，去公园打个功夫啊。贾斯汀葫芦里到底卖什么药呢？一二三，天之手，四五六，五七头。打完拳，贾斯汀就马不停蹄地前来与夏雨桐练唱。初次见面的两人虽然面有羞涩，但很快的，这小两口竟产生了莫名的暧昧气氛。是否会让这次练唱激出情愫的火花呢？让我们去感受那无忧的时空，那月色纯真啊，一二三，牵着手。就要比赛啦，你们两人可要好好练唱，别乱来哟。不用啊，都听起来的呢。下雨，下，啊，下雨好冷。被恋爱冲昏头的贾斯汀，会如何把思念的力量投入在歌曲中呢？这个心狠又手辣的小偷，我的心，我的呼吸和名字都偷走。你才是绑架我的凶手，站在机车后座的我，最逃离了平庸。这星球天天有五十亿人在错过，多幸运有你一起看星星在沉重。这一刻不再问为什么，不再去猜测人和人心和心有什么不同。一二三，牵着手，四五六，抬起头，七八九，我们私奔到月球，让双脚去腾空，让我们去感受双脚。